的彼得离开学校，躲到了街边的角落，看着自己那被蜘蛛咬伤的伤口，再看看挂在墙上的蛛网，彼得似乎明白了什么。难道我是被蜘蛛精上身了？男人被蜘蛛咬后的第2天，发现自己的倒刺竟然长出了手。他将手放在墙面，果然能跟蜘蛛一样在墙面攀爬，拥有了这突如其来的超能力。他兴奋地跑上顶楼，开启了飞跃模式。随后，他开始测试自己的蛛丝发射，在经过几次失败后，终于牢牢粘住了目标。本想来一个帅气的蜘蛛荡秋千，结果却摔了个狗吃屎。回到家后，彼得更加勤学苦练自己的蛛丝发射，把房间搞得那是一团糟。作为超级英雄，怎么能少得了属于自己的跑车呢？毕竟英雄配跑车嘛。可惜有了超能力，却没有超能力。于是彼得萌生了一个赚钱的想法。他来到纽约最凶残的地下格斗场，在这里，只要能在擂台上撑过3分钟，就能拿到3000美刀。彼得果断报名参加，并还取了个响亮的绰号。但看到彼得这小身板，